大家好，我是文瑞。昨天啊，针对这个习近平决定去俄罗斯这个事情，当时我做了一个视频啊，谈到了这个习近平这么做的可能的原因，还有带来的这个后果啊。总之，这个事情嘛，对于习近平，包括对于这个体制的冲击和影响，会非常的这个负面，也非常的这个巨大。然后呢，就今天早上看到一个消息，就是国际刑事法院对这个普京发出了这个逮捕令哈。然后看到这两个消息一起出现啊，我就在想到底哪个事情是先发生的。然后我就看了一下这个，就说习近平决定去俄国这个事情呢，是我看外交部哈是在昨天的下午北京时间3点发布的。那么这个国际刑事法院发布这个逮捕令是什么时间？我没有找到哈，但是整体我看它这个时间先后应该是习近平先决定去俄国，然后呢，然后这个国际刑事法院发出了这个对普京的逮捕令。那么这个事情啊，就现在就是摆在习近平面前一个很大的难题哈，就是你去还是不去啊？现在能不能？他其实我觉得也没有什么可以就是说反悔的了，他已经说了哈，通过这个外交部已经发出来了，说要在下周一去这个，就说俄罗斯。现在你想说不去好像也很难，按照习近平的性格，他可能也会去，对吧？你们说，我不敢去，或者说你们不希望我去，那我就非要去，他还是会去。但是这个事情啊，要是没有这个逮捕令你去啊，和现在有这个逮捕令去，这个事情差距是非常大了。就是大家想一想，就正常的这个社会啊，比如说，就是说你知道有一个人他被这警方发了这个逮捕令，那你是什么态度？大家一般老百姓就是什么呢？对吧？唯恐避之不及啊，我惹不起我还躲不行，我就绕着走，我就不跟你见面，对吧？应该都是这样的一个情况。如果说没有办法，你必须要和他见面，那你应该什么态度呢？要么你就协助警方把他给抓住，对不对？要么你就是通过各种各样的压力或者什么方法，你让这个人，对吧？被发逮捕令这个人自首，是不是？应该这样的一个状况，是吧？如果说你没有这些动作，你到了那儿以后呢，跟这个被发出逮捕令这个人，你们还这个把酒言欢、推杯换盏，还是这个又是像朋友一样相处呀？什么所谓的为了我们的友谊啊，什么地久天长又干杯？那你说这个事情哈，你这么做了以后，而且通过媒体大规模的报道，那会什么情况啊？大家会怎么讲？大家会觉得你跟这个被发出逮捕令这人，你俩是不是一伙的啊？是不是就这么一个状态啊？现在习近平他如果去俄罗斯，他基本上就是这样的一个态度。他到那儿去还能说吗？说，普京，你现在这个情况很危险啊，你要自首。他不能这么说啊，他肯定还得说啊，这个中国和这个俄国的友谊如何如何啊，我们还要一起什么为了世界的和平，肯定还要这样。那推杯换盏啊，什么握手啊，甚至拥抱这样的场面，我估计都可能出来。那全世界会怎么想？是不是？但是到那时候就看得一清二楚了，这习近平怎么回事啊？是不是？那整体上嘛，这个脱钩的这个速度啊，就会越来越快。总之吧，我就看到这两个消息啊，前后就几乎在很相似的时间出现啊，我就有一种感觉，非常强烈的感觉，习近平啊，他的运气啊，基本上是用完了，他整个的这个好运气基本上是用光了，我就这种感觉，可能往下会急转直下。谈到习近平这个人吧，应该说他的运气还真是挺不错的。咱就是从这个十七大开始啊，那是2007年吧，应该是那时候十七大开始那时候，对吧？那之前其实很多人都不知道习近平，没人听说过。你说习近平谁呀？不清楚。那时候还得这么介绍他，他是那彭丽媛丈夫啊，是彭丽媛丈夫。那时候大家才知道，因为习近平他为什么能够对吧拿到权力呢？是就是因为在这个江派和团派的这种权斗这个之中。最后，这个就是说，薄熙来包括李克强都没有拿到最后的最大的一个权利嘛。然后中间是习近平捡了个漏啊，他又也就说明他的运气还是挺不错的。然后十一大呢，他进入到了这个就政治局常委会。然后到十八大呢，他运气也很好，然后就是胡锦涛就把三个权利都直接给了他了啊，他就拿到这些权利以后呢，然后反腐的过程当中呢，也应该说有惊无险吧，他整体上。有太子党帮他，有团派帮他，整体上就是把江派的那些很多这个大员呢，什么周永康啊、徐才厚啊、郭伯雄都拿下来了。然后他基本上到了十九大的时候，他就基本上掌握大权了，权力就达到了一种就是说很稳固的那种状态。所以说你看他这一路吧，肯定他也会遇到很多困难，但基本上还是运气不错，运气不错。到十九大以后吧，然后他改了这个宪法啊。啊，等等吧。虽然他做了很多倒行逆施的事儿啊，比如对于这个新疆啊，对于这个香港啊，等等，跟美国的这个贸易冲突啊，等等各种各样的事情，甚至像这个去年他搞这个总方针不动摇啊，对于整个中国民众的这种影响和冲击是巨大的那个程度，咱就不用讲了，对不对？给多少人带来多么巨大的痛苦，是吧？但即便这样，
他也在二十大上顺利连任，然后呢，到一直到就是刚开完的两会，整体上他的这个权力达到了一种如日中天的这个程度，对吧？就是基本上国务院那些官员，各个行业的那官员吧，那些重要的职位都被他或者他的这个人马给掌控了，达到一种这个真的是一个空前的一个状况吧。然后怎么说呢？中国人讲物极必反嘛，对不对？乐极生悲嘛，就是这样。我那前两天我也做这个视频，就我看到他当时这个选票，就是说他的这个选票达到了选国家主席是应该是2972张还是2952张，记不太清楚了，反正是这个全票当选，没有弃权也没有反对，我就知道这个事儿啊已经做到顶了，做到顶到这种程度，然后呢就是该往下走了。我当时也说过这个类似的话哈、啊。往下走，就是他的，我感觉他运气就用光了。那往下走，这个速度可就非常快，那就是急转直下啊。然后呢，就是我们看到了他要去这个俄国，然后就这个国际逮捕令也发出来。当然，我这么说的话，有人说这也不是什么巧合了，也不是他的运气问题，这就是啊，可能就是他们这个国际刑事法庭就自想这么做啊。他那么一看，对吧？你这不是你不是要去见普京吗？那我就对吧，给你上眼药，我就要在这个时间点这么宣布。但这种可能性也是有的吧，但是不管怎么样吧，从外人看来，我们也不了解内幕，反正这个事情一前一后，你这边前脚刚决定要去见普京，我这面就给普京发这个国际逮捕令，就让你难受，是不是？所以说这个事情嘛，就是我的感觉哈、啊，就是习近平他整个这个好运呐、啊、运气用完了，往下呢可能就都剩下痛苦了。那这个好运运气用完这个事情，其实虽然我活的这年纪也并不是很大，但是在我的生活的这个经历当中吧，我看到过很，不能说很多，看到过，确实看到过一些个人或者是家庭，一个团体，一个公司，甚至包括一个国家哈，就是说在他们这个运气都用完之后，运气好运都这个用完之后，那个悲惨的那个状况，那个下滑速度之快，真的是让人非常吃惊，对吧？就是他这个运气用完，就他很多时候吧，你是能够看到他未来的一种一些趋势，一些不好的方向。但是呢，有的时候还有一些你根本想象不到的这个事情，它就突然就出现了，就是那种达到那种雪上加霜的那种状态，惨不忍睹的那种状态。很多时候就是非常快，速度非常之快。你看现在习近平，我们能够看到的就是什么呢？经济加速下滑，现在连这个公务员、事业编都要大规模裁员了，是不是？那国际关系呢？现在也是一塌糊涂，对不对？党内都是在摆烂躺平，对吧？党内也是这个一片的涣散，这是我们能看到的。看不到的还会发生什么呢？不好讲。就像这次突然就发出这个国际逮捕令，这个可能有些人可能可能有知道一些消息，但是大部分民众可能是不清楚的啊、这个事情。那有人说这运气到底是什么呢？这好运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怎么说呢？就是人要想有运气吧，要有好运呢，还是本质上从根本上吧，还是得修德，还是得做一个好人，对吧？你真正每天事事处处为别人着想，对吧？真正能够放下自己的利益，真正从道德的角度去做事做人说话，那一点一点的吧，可能不一定说马上你说我今天做了一个好事，明天我就有一个好运，不一定。你长期这么坚持，甚至你中间可能还会遇到一些不公啊，别人对你不好啊，甚至受到一些委屈，但是呢你始终呢能够保持一颗善良的心，不断这么去做，不断去这么做，你就会发现你的好运呢就会一点积累下来。那么如果你的好运来了，这时候你又有点忘乎所以，又开始做一些坏事儿啊。那可能你前段时间做那些好事，那些好运用光了以后，那又是变成不好的那个状况了。习近平这些年做的这些事情嘛，真的，哎呀，真的有些话真的以前也说过太多了。再这么下去，真的是谁知道呢？咱们一点慢慢看吧。好，这一集就说这么多啊，咱们下期节目再见，谢谢大家。